Young Disco。哦，我不会唱。Young Disco 是什么？也是一首歌，就是蛮红的。真的不卡了，真的。我只要上 rap 我就不会卡。还有什么 rap？ 哎，我的新歌有 rap。我的新歌有 rap。要等你发布啊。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啊？要最后了，快结束了，我们剩没几分钟。今天就是活生生人生第一次，活生生人生第一次直播满一个小时，就给它关掉。好吧，那就一直吧。不要啦，你唱 rap 啊，不要唱我的啦。那哪有什么 rap 的歌？哎，你会模仿？那不然我唱一首我昨天最爱、最近的。好好，你听。TFBOYS， 宠爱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好，你唱。你的陪伴。哎，你要有情绪。他现在唱《宠爱》给大家听。TFBOYS 的歌。哎 ，SH 的中国话。这首很难哎，要绕口令。你试试看嘛。我要唱《宠爱》了。给你宠爱的不是不算不算爱，我还搞不明白。快乐的事想跟你分享，难过想给你解吧。第一次为一个人紧张，我好想对你宠爱，想短短几个礼拜，心情好，因为你不在。哎，有人叫你唱《帅到分手的 rap》，我真的不会，我、哦、真的不会，太难了。还有什么啊？因为爱。还有什么有 rap？ 他有很多差不多。差不多姑娘会吗？不会，不是因为你知道有些太快节奏。王子的心意会吗？不会，我只会唱副歌。哎，我想听你唱皮囊。我不会。你会？我只知道浪口，可是我不知道怎么唱。对啊，我不知道。还有什么 rap 就是关上门可以唱的？哎，有人说宠爱好甜，对不对？对。给你宠爱。还有什么有 rap？ Take a look, baby. If you pull me out, you could be my lucky star.
是我要的爱情。看着你的大眼睛，模仿你的怪表情，特别的让我开心，又是心动的魅力。You are so sweet， 微笑充满说明，蓝天白云，让我们永远一起一起一起。有你我就 lucky， 给我爱的魔力，对上你的频率，被你魔术的魅力。有残酷的俏丽，无限爱的魔力，给你。你搞得好像我才是我真正的成员。对啊，比如说这啥歌？哎，我的 rap， 你的翘臀。拜托，我才翘吧。拜托，我再翘好不好？快没了，时间快到了，不能再聊，剩下最后50秒了。啊，刚有人留言说这首歌蛮好听的，不好意思，黑社会的歌。这首歌叫 Shake Baby。没错。好啦，剩下最后30秒，不能跟大家多聊了。好啊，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去点阅那个关少文的那个 YouTube 小铃铛。IG 也可以的。对 ，IG 也可以，但是点阅小铃铛对我来讲是比较重要，因为他即将破他30万大关。Yes。 然后就是我接下来就是录音啊，有的没的，然后有空我们。就会来开直播，因为现在这样可能跟大家距离会比较接近一点。剩下18秒了，不能再聊了。好，我们就倒数一起结束，然后我们就给他们 pose 结束。祝大家有个美好的夜晚。5 4 3 2 1，他会自己关吗？还是我被停在这边呢？还是现在其实可以超过1小时啊，因为它没断的。那天断了。啊？那天断了。对啊，那天是还是说现在可以超过1小时。嗯，怎么没断呢？哎、欸。好了，那我们自己关喽。哎。